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准备在邮轮上学习新的词汇。这是进口，进口。拍视频呢？那我这次旅行是由我和我的女儿，我的老婆，妻子的意思。在中国，老婆就是口语的叫法，妻子更正式一些。还有我的妈妈，我们四个人一起旅行。我们今天到达港口的时间有些晚了，其他旅客已经都进去了。前面就是检票口了，检票口。现在我们检完票，准备要登船了。登船。前面的这艘就是今天要坐的邮轮，看起来还是挺大的。这艘邮轮的名字叫理想号，名字。这艘船是香港的一家公司，香港。这里有游客在给邮轮拍照。游客。邮轮的下半部分是黑色的，上半部分是白色的，白色。我现在可以透过窗户看见邮轮，窗户。这是邮轮的船头。这是邮轮的船身。每一层都能看到一排排的窗户。船的下面也有一排排的窗户。船头的前面就是大海。这片区域就是船尾。这里可以看到登船的廊桥。前面是要登船安检了，登船口。我现在已经走进来登船廊桥，和飞机的廊桥一样的。左侧是船头，乘坐轮椅、大船车、大件行李及腿脚不便的人。右侧是船尾。为保障你的安全，乘坐轮椅、第二等船尾。廊桥两侧贴了广告海报。这边有很多工作人员在这里欢迎游客登船。工作人员。Hello。
欢迎登船，你好。Hello。那我们现在已经上船了。刚才的工作人员说右转可以看到电梯。我们现在准备先去房间，观光梯。现在来到了10楼，自动门。这里有个吸烟区。我现在呢就站在了船的甲板上，甲板。今天的风还是挺大的，吹的风还是挺大的，风。在我的左边就是大海。大家可以看到这里还有船。在我的右边有躺椅，在这边是有门。在我的前面是儿童娱乐设施。尊敬的理想号贵宾朋友们，大家中午好，这里是娱乐团队给您带来的广播。现在我们诚挚邀请您前往5层主船中的夜总酒吧，参与稍后会开始的由娱乐团队给您带来的奇葩派对。我们期待您的参与，谢谢。重复一次，现在我们诚挚邀请大家前往5层船中的夜总酒吧，参与稍后由娱乐团队给您带来的奇葩派对。我们期待您的到来，所以非常兴奋。我们现在来到刚刚广播中说的启航派对，已经有一些游客已经到了。那我也找个座位。舞台。我女儿是第一次坐游轮，所以看到表演一直在哈哈大笑，笑得有些夸张。舞者，现场观众并不多，观众，有可能是有的游客还没有收拾完行李。金色头发。他们在拍手。
我们的船已经出发了，出发。天空，天空，天空中留下了长长的黑烟，黑烟。海面很平静，平静。船笛声，船笛声。我们对面来了一艘船，一艘船，它朝我们缓缓驶来。这艘船的船身是蓝色的，蓝色。这艘船算上甲板，一共4层，4层。船尾后面挂着中国国旗，国旗。海水是绿色的，绿色的，特别的干净，干净。我现在是通过望远镜看远处的船，望远镜，望远镜。对面的船离我还是挺远的，刚才看的就是这艘船。风有些大，手机不太好对准目镜。太阳要落山了，看着夕阳，夕阳，景色还是非常漂亮的，漂亮。船经过会留下长长的浪花，像尾巴一样，尾巴，尾巴。落日，落日。这里也有一个救生圈，救生圈。夕阳，夕阳。现在是晚上7点半了，7点半。外面风也大了。船的旁边有向下的探照灯，探照灯。这里也有一排蓝色的灯，蓝色的灯。前面是黑漆漆一片，黑漆漆。开门，开门。进到船舱，船舱。油画，油画。现在放着音乐，音乐。这是服务台，服务台。好了，今天就先到这里。如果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收藏、转发给有需要的朋友。大家拜拜。Very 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on board, and maybe also our dear crew members. Welcome to the theater. I'm glad to meet you here, and I'm the entertainment cruise director, Phoebe, on board. One more time, welcome.